笔下思潮即浪涛，群鹰歌律即兴劳，安知娱乐多元意，墨韵豪端尚可操。海底系列的生物绘画，并不是太容易，因为你必须要知道它的生态。 你必要知道它的背景，那么可以在那边做一个参考。我希望参观的人带回一个欢悦，我觉得这个是画展重要重点了。